两个很别具特色、很有特点的姐姐，然后带领两个队。这一次的赛制真的是很厉害。王心凌的爆火也是出乎许多人的意料。王心凌作为我们80-90后的偶像，承接着的是一代人的回忆。那个人手一部 MP3 的时代，是无数人的青春。王心凌被誉为甜心教主，可爱甜美则是她的标配。《浪姐三》的播出，唤醒了无数人对青春的回忆。王心凌的一首《爱你》更是火出天际，不少网友更是为此秒开了 VIP， 只为了看一眼王心凌。更是有粉丝因为了支持王心凌，特意去买了芒果台的股票。只是希望越大失望也越大。浪姐的关注点始终都在那英和宁静两位导师的身上，毕竟两位导师的热度摆在那里，在一期的节目中却是很少能看到有王心凌的镜头。对此众多网友表示不满，在网上频频发声，表示要看心凌姐姐。节目组对王心凌的蹿红更是措手不及，网上不满的呼声也越来越大。据网络消息称，节目组为了平民愤，更是让后期连夜修改了二期的内容和玩法。王心凌本人也是在节目中表示自己对节目新的玩法很感兴趣，同时也不得不感叹广大网友的毅力，毕竟得林心者的天下。那么看完你们会支持王心凌走到最后吗？欢迎留言评论。